天天分享好主意，互帮互助乐趣多。如果家里的小朋友因为淘气把生熟鸡蛋混在了一起，那该怎么把它们分出来呢？其实只要分别转一转就可以了。旋转中的鸡蛋用手指按下，再快速松开后，依然停不下来的是生鸡蛋，而熟鸡蛋则会乖乖地停下来。一起来见证一下吧。如果您也有这样简单的好主意，请电话、微信和微博联系我们，我们将送出由经典中国香、王守义十三香集团提供的贴心小礼物。经典中国香，地道十三香，王守义十三香独家冠名播出的《天天饮食》，我们和年轻的厨师张晨冰学做一道，哎呀呀呀，看上去就很棒的菜——雷辣椒牛柳。对，牛柳香软入味儿，不干不柴。雷椒清新可口，回味无穷，是时候掌握一道全新的小炒，给平淡的餐桌带来惊喜了。制作这道菜需要的原料有螺丝椒、牛里脊、鸡蛋、青红美人椒、大蒜，调料有盐、蚝油、胡椒粉等。哎呀，雷辣椒这个东西呀，我们在节目里面做过，它到底算不算是一种特别辣的椒呢？不算。跟普通的尖椒比起来呢？稍微辣一点。偏辣一点，对，这个本来是个南方的品种，对对对对，北方不是很多见。它本来就是南方的皱皮椒的一种变种。皱皮椒，如果买不到螺丝椒的话，那我们买普通尖椒做这个菜可不可以？也可以，但是普通的尖椒它水分比较大一些，它雷时间短了是硬的，时间长了容易烂。那我就换杭椒。杭椒，杭椒是可以的。好，知道能替换就行了啊。好，那我们怎么处理一下食材？因为我切好了一部分，要跟大伙演示一下怎么切，就切滚刀块就行。啊，就是这个螺丝椒它的切法，因为是和牛柳配，对吧？对，不要切太细了，不要切太细了。这里面的籽也不用拿掉的啊。对，因为本身它也没有什么籽儿。还真是，这个比尖椒的籽要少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处理我们这个。隆重说一下，今天你挑的这块牛肉可真是不错哎。对，牛里脊看着非常棒。哎呀，真棒啊！然后我们就把它切成片儿就行。这个也就是你去人家就卖给你这么好的一块吧？大伙看到了，你看非常干松，一点真棒啊！这牛肉，请问是在哪个市场买的？哪个摊位？秘密。如果买不到一块好的牛肉，这个菜其实真的也就失败了一半吧？得。对，炒的一个是容易碎，而且还容易出水。你看它是带点筋膜也没问题，这个肉绝对没问题，咱就直接切。这真的真好，这块肉。是这样，有的时候我们从市场如果买来了鲜肉，就直接做，当然是最好了啊。对，如果在冰箱里已经冻了一段时间，再化冻，它那个水分就是不是就多出来了呢？就比对你化冻的时候，尽量包一个布，就比外边包块毛巾，那样或者是屉布，对，还得屉布。哦，就是把冻得很硬的这个肉拿出来以后，包一块屉布放在盘里。对对对，等于让它吸一吸水。对，你不要它一化那个水分、水拉拉的。这个办法挺好的，没有想到过。我来是要上一下姜喽。码一下味儿，不叫上姜。不上姜哦，码味儿。码味儿的意思就是初步入味。对，初步入一下味儿。用点蛋清。全蛋可以啊？全蛋可以啊。什么时候只用蛋清？什么时候用全蛋就可以啊？上姜的时候一般就是炒白灯菜都要用蛋清。比如说。比如说冬笋炒里脊，冬笋炒里脊，龙井虾仁，龙井虾仁。对了哈，说对了啊，白汁就只用蛋清，其他的就可以全蛋。对，我们把这个肉处理一下，酱油、生抽、酱油就行。好，我们再放一点酱油，放完了放料酒，料酒，鸡蛋放一点，不要太多，一点蛋液。对，好的，拿上筷子。我以为你要下手呢。算了，别下手。其实是不是下手更好一点？对，下手更好。下手呢，主要是可以用手的力道把那个味道抓匀了，揉到肉里，而且是吧？让它这个味儿全部渗到这个肉里边。而且抓出来之后呢，炒这个肉比较嫩，它不容易出水。啊。还有劲儿。搅匀之后要放置一会儿吗？稍微放置一下更好。因为咱搅完了之后，咱不还要雷那个螺丝椒吗？哦，对了对了对了，今天的重点给忘了。你看，光说这两样食材是牛柳和螺丝椒本身了，没说还有个雷字呢。对，我们之前曾经见到过雷这个手法，
听上去很吓人，其实后来一看嘛，也没有那么吓人了。我们今天要开始接着擂。第一步，把螺丝椒切成滚刀块，牛柳改刀切成厚片，在牛柳中加入少许酱油、料酒和蛋液后拌匀，腌制一会儿。今天看看陈冰是怎么样擂的。上次我们是见到铁钢师傅擂过一回。不擂了。下锅。哎，你不先擂啊？咱们在锅里擂。你看，每个人都有不一样的地方吧？我就喜欢是这样，同样是擂。传统的就是把这个辣椒是在炭火上烧完了之后去皮，拿那个杂蒜呢给它砸一下。好像是这么回事。但是现在咱就极简了。对，极简了，新做法。原来的做法是先在火上烫一下，把那个外皮烫焦。对，烧剥掉。对。然后再放到那捣蒜器里面去擂。对。那今天你的是怎样？就在锅里煸，无油煸。干煸。啊。干煸到起皱。起皱，翻尖了。在锅里就直接擂。对。那你怎么做到那个把皮剥下来这个过程？咱这个不用剥皮，因为咱现在用的是螺丝椒，咱这个就不用剥皮了。但是你看，要弄到什么程度，你才开始擂它呢？它蔫了。我看着就已经蔫了吗？没有。哦，不行，这种还不能叫蔫，对吧？对。这个还很饱满就不行。用比较大的火，干煸。也对呀，我现在已经完全记不起来上一次铁钢师傅是怎么弄的了，就是他是怎么把这个烤成，应该也是在干锅里。现在有的是整个的烤在锅里。啊。还有一种就是炸完了直接去皮，但炸完了我觉得太油了。对呀，炸这个不可取。或者在锅里整个的煎也可以，因为咱今天用的螺丝椒，你煎的话它这个面不光滑，它也保证不了。对呀，那个接触面。那皮也不一定就能都受热。那我把那个辣椒串在一根铁棍上，像烧烤那样在火上燎，行吗？可以，但是问题咱现在都是用的燃气，不是用的炭。还有不太卫生，没有地方去烧烤啊。你别说，在擂辣椒之前要把辣椒先在干锅上去煸干煸起皱，这个过程还真得要点耐心。不过我觉得已经完成了有一大半了。对。因为已经开始已经有剥皮的了。哎呀，可是就像你说的，陈冰，就是它螺丝椒它表皮不是光滑的，坑坑洼洼的，那你这个也不能保证它每一个表皮都。对，咱要保证它的大部分的接触面，到时候炒得快，差不多再来一点盐，来点盐之后热度对流之后它还会塌蔫。就刚刚就然后咱们再擂它的话，它的接触面就会好一些。就在这种状态下搁一点盐。对，少来一点盐。来多少？这样没问题。 OK。你看看，这又是窍门。到差不多的时候加点盐，可以促使它更快。而且在家里呢，这样它也不会油太大，不会有油。那是哪找油去啊？我们纯干煸的。现在过油，有人又觉得太油腻了。哎呀，现在应该可以快擂了啊！这有很多辣椒块已经是不光起皱，都有点发焦了。对。要的就是这效果。要的就是效果。然后这个擂的作用到底是什么呢？其实原来就把它炸烂了，让它入味儿。咱现在就是在锅里拿勺子拍一下，就 OK 了。你的意思，你现在已经开始擂了是吗？对。你这个人吧，做动作老是不给一个预警，等你都做完了，我们都不知道你做了。要不然都不知道怎么给你惊喜。我很感谢你，特别想给我惊喜。可问题是我们想学呀，你要不说我们怎么知道？现在这个动作就已经是擂了啊。对。他拿这个勺子的背儿。一直压压压压压啊，这个就是雷了，就行了吗？差不多了。哦，辣椒就是这样雷出来的。对。第二步，不放油，把螺丝椒直接下锅，大火煸制。当辣椒外皮爆开，边缘略焦的时候，盛出晾凉备用。注意，要用勺背或锅铲不断的按压辣椒，把它尽可能的拍松，炒去水分。这是陈冰在干锅上擂好的辣椒，
切成滚刀块，然后在干锅上不停的煸煸煸煸煸，到最后呢就是皮稍微冷一点点盐皱了，然后用勺背一直拍拍拍拍。你还得进一步说一下，雷的作用其实就是要把辣椒肉拍松，拍松，煸透了，煸香了，煸出水分，然后就可以更好的跟待会儿的其他食材混合味道，对，是吧？好，这是雷好的辣椒。牛肉的这个过程就是用油煸的过程了哈。对，油煸牛柳，下锅的温度40，不能太高。对。牛肉呢，是我们码过味的。哦，你看牛肉因为很嫩哦，这块肉的质地成熟的好快。什么动作都不用做了，煸熟了就行是吗？煸断生，不能煸老了。煸断生，叫刚刚熟。你看这个牛肉，你外面炒了没有水？还真是哦。这是你是想说你选的好吗？对，就这意思。然后他又不肯告诉我们到底在哪家铺子买的。把他们的葱姜蒜拿过来。葱姜蒜。但我看到这是个底油啊，放的很少。这个好。好。这回是要合炒了。对，合炒了。葱姜蒜，红的小辣椒。对。肥辣椒先回锅，下锅。转生牛柳，得准备来点调味。对，料酒、酱油、蚝油、蚝油，加点糖、味精，就好了。还要来一点酱油，再来点酱油。尝一个咸吗？尝，嗯，可以啊，尝尝，尝一下味道哈、啊，好，就行了。尝一个，尝一个，尝一个，拿筷子，在这儿就尝啊！哎呀，你可真是，做事风格跟他们都不一样，太好了。淡不淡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很好吃，哎呀，你这个牛柳选的真是让人着急，选的太好了，这个肉质，当然我觉得跟它的火候掌握的肯定也是有很大的关系哈。好了，雷椒炒牛柳新派小炒简单好做，您也来试试吧。第一步，螺丝椒切成滚刀块，牛柳切片后加酱油、料酒和蛋液拌匀，腌制备用。第二步，不放油，把螺丝椒直接下锅大火煸制，当辣椒外皮爆开边缘略焦的时候盛出晾凉备用。第三步，锅中放油，用40热的油温把牛柳炒到断生后盛出，下入葱姜蒜等小料煸香后，再把螺丝椒和牛柳下锅，用料酒、蚝油、糖和味精调味后炒匀即可出锅。学完这道菜以后我们再来一个锦囊吧。可以，通常就是做个小菜咯。没问题，糖醋苦瓜可以吗？有点过季了吧。啊，没关系，什么时候吃苦瓜我们都欢迎。好，味道酸甜微苦，口感爽脆多汁，这份颜色翠绿的糖醋苦瓜您不妨一试。需要准备的原料有苦瓜、青红椒，调料有盐、糖、白醋。第一步，把苦瓜斜切成片，和配料青红椒一起快速下锅焯水后捞出控干水分，这个步骤能让苦瓜的味道适量减轻，也能让稍后炒制时原料的颜色翠绿鲜艳。第二步，锅中放油，把苦瓜和青红椒下锅翻炒，用糖和味精调味。注意，虽然做的是糖醋口味，但是用盐来打好底味的步骤仍然必不可少。第三步，当苦瓜略微变软的时候就可以出锅装盘享用了。如此简单好做的可口小菜您学会了吧？